因为新中国成立70周年是全国各族人民的共同的节日，所以各项庆祝活动都注意突出人民的主体性。比如我刚才讲到的10月1日上午的群众游行，有10万多各界群众参加。10月1日晚上的联欢活动，有6万多北京各界的群众参与。另外，纪念大会、阅兵式，还邀请3万多普通群众，包括北京普通市民家庭代表、普通劳动者，包括一些农民工代表参加观礼。同时呢，我们纪念大会、阅兵式将邀请为新中国建立和发展做出突出贡献的老同志或其家属来参加观礼。我们还将邀请包括优秀共产党员、人民满意公务员、时代楷模、最美人物、大国工匠、优秀农民工1500多人各界的先进模范人物代表来参加观礼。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